我抿着唇笑。春蝉，他听不懂的。春蝉气哼哼的杵在一边。他懂的，他一定能听懂。好，他听得懂。自我查出有孕，流水一样的补品，日日往我朝华垫地，有苏英英送的，也谢锦绣送的。我一律收了，存在库房里落灰。春蝉支着个脑袋，叹道：皇上怎么不来看看您？光送补品哪有人来抢啊？我撑着手肘看了看殿外那角明皇，合了合眼。春蝉，我倦了，你们都退下吧。春蝉点头，临走时抱着个小毯子蹲坐在门外。娘娘，您放心歇着吧，我守着你。熏香袅袅，有人蹑手蹑脚的走到我床前，他如青竹般修长笔直的手虚虚的放在我肚子上，如珍似宝般望着我。阿叔，你猜到我会怎么做了吗？你会怪我吗？我闭着眼假寐，心里想，谢锦绣，你怎么做我都会怪你，这局从一开始就是死局。我身子孱弱，如今有孕4月余，已不适合落胎，但若要生下来，我势必会死。我要做的便是激起谢锦绣的愧疚，让我腹中的孩子当上太子，让他永永远远的跟在苏英英和谢锦绣中间。我慢慢睁开眼，然后伸手握住谢锦绣的手，软声道：锦哥哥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闹脾气，你不要离开我好吗？谢锦绣惊惶了几瞬，然后无措道：阿叔，你……我牵着他的手，慢慢的抚上我的小腹。锦哥哥，你摸，他是我们的孩子。谢锦绣，你真的要杀了他吗？我凑近他的脸庞，我们把他生下来好不好？生下来你就不会离开我了。谢锦绣，我要你知道，我是因为你的无情执意要生下这个孩子，是你害了我。我眼巴巴的看着他。你说好不好？谢锦绣哑声道：好。谢锦绣和我重修旧好的消息传遍了前朝后宫，人人都知道谢锦绣下朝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往我昭华宫跑。苏英英即将失宠的消息卷了几重，颇有些山雨欲来的意味。苏英英，你会对我的孩子下手吗？是看着谢锦绣和我恩爱缱绻，还是隐忍不发呢？你会怎么做呢？我躺在太师椅上看落日，谢锦绣卷着本杂记给我讲趣闻。我侧过身，眼睛往小几上的杏仁烙顿了顿。谢锦绣提着书，还装没看见。我嗨嗨2声，谢锦绣低眉。谢锦绣。我扬怒。他不深不浅的应着，随后将杏仁烙抵到了我的嘴边。我就着他的手吃着，谢锦绣就那么一直端着，嘴角一直流着清浅的笑。春蝉自外拿过一堆布料，我照着图案细细跟谢锦绣研究。你说小衣服做这个式样的好不好？谢锦绣模糊道。乐一声，我又翻过一页纸。鞋子做这样的。等他出事了，我们带他去江南玩好吗？我有一下没一下的抚着我的肚子。你说他会像你一些，还是像我一些？谢锦绣唇角的笑已经荡然无存，他揽过我的腰，遮住了我的眼。我靠在他的怀里，锲而不舍的往他心里递刀。谢锦绣，你说他会先喊阿娘还是阿父？以后不听话，你会打他吗？谢锦绣拥着我不说话，我蜷缩着小声道：等他长大了，让我阿父教他骑马射箭，好不好？我在勾勒着这个孩子的未来，提出无数可能。只有这样，等这个孩子没了，亦或是我没了以后，谢锦绣才会更痛。我以极残忍的方式在谢锦绣的心上划刀，可这些还远远不够。我抓住他遮住我的眼睛的手。谢锦绣，好不好吗？谢锦绣不让我扯开他的手，只默默在我手心写了个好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我每日睡的时间开始变得越来越长，每睁眼，春蝉就红着个眼眶看我。我只能安慰他，孕妇嗜睡，实属平常。春蝉低着头2声，侧过身抹抹眼角，冲我笑。这2日外头雪下的深，谢锦绣染了风寒，怕传了给我，歇在了乾清宫。我支着头，让春蝉将我绣罗取了过来，里面有双我缝的虎头鞋。想来这孩子若是能平安出生，没一件我置办的物时，也太可怜了。这双鞋只差最后一点了。我捻着线穿针时，来了位不速之客。看见苏英英的时候，我默默放下了鞋子。这么多日，她终于来了。春蝉急急的去吩咐小宫娥找谢锦绣，苏英英倒是不急，拿过我的虎头鞋，细细端详起来。阿叔姐姐手真巧。我啦一声，
他在我的屋子里转了几圈，看着泛黄的杂技问：皇上给你念的是这些书吗？我瞧着他不说话，他也不恼，只慢慢的向我走来。春蝉吓得站在我身前，苏英英一改常态娇弱的样子，沈笑了一声：放心，我不会伤害你家娘娘，只是有句话要对阿叔姐姐说。他侧头：阿叔姐姐。我点头示意春蝉挪开，春蝉犹豫着退到了我的身侧。你说。苏英英突然又转了性子，快步走到了殿前，赏起了雪。片刻后，她转身，语笑嫣然：阿叔姐姐，您看，今冬的雪可真大啊！你说，父老将军病重的消息，你什么时候才能收到啊？他的话刚落，春蝉就跪了下来，真假不言而喻。我忍住怒火，要去找谢锦修。苏英英靠着门凉凉道：阿叔姐姐，谢锦修他来不了了。找不开谢锦修，我便出不了宫。苏英英像游蛇一样滑到我身边，阴沉沉的盯着我的肚子。阿叔姐姐，我还没送你腹中孩子礼物呢。喏，这块皇后令牌，你且拿着。她的笑盛满了明晃晃的恶意，好像在说：父叔，你瞧，你就算再不愿，还不是得收下。轿子到了将军府，门口的王叔看了我像见了鬼一样，我无欲多说，只一个劲儿的去找我阿父。隆冬日寒，雪路打滑，我跌跌撞撞的推开门，谢锦修正坐在首位。出去。谢锦修不发一言，只是为我掸去身上的积雪，解了大氅为我披上。我在门外等你。我阿父眼浑浊，见我时仍强撑出一抹笑。抱歉啊，阿叔。这是我阿父第3次同我道歉，他的声音很轻，像是在追忆往昔。还是没能瞒住你。我紧紧握住他的手。说什么呢，阿父？他看着我的眼睛，既怜又爱。阿叔是个好孩子，是阿父对不住阿叔。那阿父活着陪阿叔。他苍白的脸庞浮现出愧色，摇了摇头。阿父办不到了。阿父这一生对得起国，对得起君，唯独对不起阿叔。就连同你道歉也是让你妥协。阿父不是个好阿父。阿叔啊，下辈子阿父一定做个好阿父，好吗？他希冀地看着我，那眼神里还混杂着愧疚、不舍与祈求。他像是极愧对我。他骁勇一生，此刻低下了几倍。可他有什么错呢？无论是幼时他让我妥协让他出征，还是封后那日他让我不要恨谢锦修，皆无奈之举罢了。我跪地叩首。阿叔从不后悔做阿父的女儿。我阿父笑了，笑着又呢喃：好阿叔，实在辛苦你了。在这一声声呢喃里，我阿父渐渐没了声息，而我也已是强弩之末。谢锦修推开门时，我小腿间尽是血。我定定地看着他。谢锦修，如今你满意了？昭华殿闹腾腾的，哭声、怒声、求饶声混在一块儿，吵得我头好痛。我于混沌中知道，我的孩子保不住了，也许我的命也保不住。我看见我阿父出征归来，用紫檀木盒子装着的狼牙项链。他说我的好阿叔生辰礼快乐。我看见我阿兄带我去纵马，烈烈的风在我耳边呼啸而过，我很开心，因为他终于来看我了。我想一直和他们在一起，可是有人抓着我不放。他在我耳边哭泣挽留，吵得我头好痛。我挥手中的鞭子，想要将他的声音驱逐出去，可他一声声的哭得很是伤心。他说阿叔，求求你了。求我什么呢？我紧贴着马，想要甩掉他，可马儿翻腾，我阿兄也消失不见了。白昼尽数褪去，回望撞见一双眼角泛红的眼睛，那个把我从阿兄阿父身边抓走的罪魁祸首。我费劲的扯开我的手，嘟囔道：谢锦修，你真讨厌。谢锦修泪一下落了下来。我讨厌。阿叔，你别丢下我，我知道错了。我不想理他，合眼又睡了过去。无尽的黑暗里，我听见有人一直在喊我，可我真的不想理他。我在睁眼时，春蝉双手环膝，守在我的床头。他小小的一个，眼睛还肿着，看着就憔悴不少。我不忍心喊醒他，只沉默着看着房梁。我的肚子已经平了下去，我知道那个孩子还是去了，真可惜，他穿不上我给他绣的虎头鞋。真万幸，他不必在这吃人的宫里浮沉。我望见一个小宫娥急匆匆地跑进殿，
惊慌失措道：春蝉姐姐，春蝉姐姐，皇上去皇后娘娘那儿给她过生辰了。春蝉一下就醒了，她急匆匆地捂住小宫娥的嘴，惴惴不安地看向我。我在黑暗里冲她笑了笑。乾清宫的灯明亮亮的，我赤脚站在雪地里，春蝉急急地扯住我的袖子。上好的宣纸糊的窗棂上倒映着2道剪影，轻密密的，看得我心里煞疼。漆黑的长夜燃爆着恭贺苏茵茵的生辰的爆竹烟火，声声齐鸣，万家同贺。谢修景又骗了我，他在我耳边说的都是假的。我阿父尸骨未寒，他竟然为苏茵茵过生辰。春蝉出声要同我说话，我却先一步上前捂住了他的嘴，冲他眨了眨眼。我一眨眼，他就眼泪成珠串一般掉下来。真奇怪，我还没哭，他倒是先难过了起来。我轻轻合上他的眼，将他的脸皮往上扯了扯。嘘，别哭，别人会看笑话的。我父叔幼年失势，阿父阿兄常年征战在外，全上京的名门贵族认定我是个野丫头。选太子妃的时候，我知道他们都等着看我笑话呢。野丫头配失势太子当真可怜。新婚夜里，谢锦绣的头发乌泱泱的，像是连绵的青山，好看的紧。她朝我伸出了手，说：阿叔，嫁给我真委屈你了，往后我必珍之惜之，不叫你掉眼泪。烛火明灭，我交出的那只手变成了利刃，刺向了我的血肉。可我不能哭，我父家一生忠君卫国，纵使今日只剩我一女，我也绝技不能让他们看我的笑话。我挺直了脊背，让春蝉背我回去。春蝉忙不迭将身上的衣袍扯下，裹在我身上，而后俯下身子要背我回去。我瞧了瞧她瘦弱的身子，讷讷道：春蝉，这世上只有你对我好了。春蝉闻言鼻尖一酸，装作不在意道：那娘娘还不快上来，冻坏了身子，可叫我心疼死。我轻轻抵在她背上，她脚步蹒跚，却又拼尽全力地稳住身子，不叫我受颠簸。雪光大亮，像是要撕碎这漫长的黑夜。轰鸣的夜空里，春蝉哼着少时偷跑出府外学的小调。春光好，春日里有燕子和小鸟，鸟儿飞，飞过了桃花有喜报。乖乖在家的小囡不要怕，阿父阿兄明日就还朝。阿兄给小囡做花桥，阿父带小囡处处跑。小囡不要怕，阿父阿兄明日就还朝。小囡不要怕，阿父阿兄明日就还朝。失了孩子又受了寒，我这身子骨弱的跟春天刚抽芽的小树枝一样，一推就倒。现在的我没法再强硬的将苏雨初从殿内扯出殿外了，更别说打谢锦绣了。我想我快死了，可是我又好不甘心，凭什么苏茵茵和谢锦绣可以踏着我父家的尸骨恩爱和美呢？我真的是太不甘心了。我打定了主意，不让谢锦绣和苏茵茵好过。谢锦绣得信赶来时，我装起了失忆，我蜷缩在角落里，怯怯地唤他：景哥哥，你来了。我像是刚嫁给他那日，娇娇地笑着：你还不知道吧，我们有小宝宝了。谢锦绣小心翼翼地蹲在我身侧。阿叔，我侧过头看他：谢儿哥哥，你不高兴吗？谢锦绣说高兴，真信假信我不知道，只不过戏台既然已经搭了，这戏我自然要唱下去。我赖着他让他陪我，一看不见他就要患头痛。谢锦绣每次都拥着我说不痛，我霸着谢锦绣成天在我宫里，我要让苏茵茵难受，然后我要亲手杀了谢锦绣，为他的负心薄幸，为他的假仁假义，也为苏茵茵伤心，但日子太难熬了。我恨这样子的自己，我也恨谢锦绣，所以我忍不住对谢锦绣破口大骂。我说他负心薄幸，我说他忘恩负义，我说他和苏茵茵蛇鼠一窝，都不是好东西。我喜怒无常的摔东西，对谢锦绣经常打个巴掌，给个甜枣。我经常将他赶到殿外吹冷风，又在2个时辰后打开门，怯生生地问他：谢二哥哥怎么在外头受凉，怎么不进来？谢锦绣经常面不改色地扯胡话，不是看风景忘了时辰，就是刚刚来。他小心翼翼地维护着表面的平静，可我偏偏不如他意。我趁他上朝时找了苏茵茵，他一下朝，我就开始胡搅蛮缠。我说怎么宫里还有其他女人？我让谢锦绣将苏茵茵赶出宫去。苏茵茵惨白着一张脸，我双手环胸，瞪了谢锦绣一眼。有我没他，有他没我。
谢锦绣嗯了一声，然后将苏英英送出了昭华宫。可我又变了卦，我让他把苏英英找回来，日日看着我和他恩爱。他不知怎么想的，大手一挥，又让苏英英回来了。我娇娇的依偎在谢锦绣回来，冲苏英英笑得得意。我故意搓磨谢锦绣，让苏英英看着谢锦绣为我斟茶倒水，被我奚落。不过几日，我便厌了。我想，我该杀谢锦绣了。我选了个天晴的日子，央着谢锦绣给我递货果子，和果子甜滋滋的，谢锦绣的脖颈湿漉漉的。苏英英在一旁失声大叫，抡起手中的托盘就往我身上扣。痛吗？当然痛。可看着苏英英声嘶力竭的样子，我更觉得痛快。我掏出皇后令牌，携春蝉逃出宫。临走时，我弯腰在苏英英身边低语：多谢你送的大礼，我很喜欢。皇宫外云起云涌，我想，谢锦绣，我们终于扯平了。大批御林军围堵我的小院时，我正在烧那双给我未出生孩子的虎头鞋。炭火暖人，谢锦绣伏在我膝边时，我头一次心平气和地同他说话。谢锦绣，我太累了。我实在是太累了，便是连恨的力气也没有了。我想我阿兄和我阿父了，我不想回那个冷冰冰的皇宫，我也不想住在昭华殿。可谢锦绣恨极了我，他才不会听我的。他将我塞进了轿辇里，声势浩荡的入了宫。他要怎么对付我呢？油炸烹煮罢了，反正我都快死了。春蝉在宫外不就好了？酸涩难喝的药汁一碗一碗送进乾清宫，可都收效甚微。我常常从第一日子夜睡到第二日日暮，有时我还会忘了谢锦绣是谁，只是看着他就觉得心中酸涩难堪，故每每都要问他是谁。他每回都说他是我自幼时一起长大的郎君。等我记起来时，他也脸不红心不跳。譬如此刻，你这个……我这个不守信义的无耻王八蛋。谢锦绣自然而然的接上，然后翻过一页书，轻轻盖住脸。阿叔，我罪无可恕，但你多陪陪我好不好？呸，真不要脸。我合上眼不理他。谢锦绣也不说话。我听见有水划过纸的声音。夜深深，我已经病得连水都喝不进去了。乾清宫外的太医跪倒了一片。谢锦绣因震怒，脖颈那细长的疤疣明显。他真奇怪，说爱我，却又那般伤我；说不爱我，却又想着法儿的吊着我的命。你是故意报复我吗，谢锦绣？所以想着法儿的不让我和我阿兄阿父团聚。谢锦绣像是被极沉极重的伤了一般，双肩颤抖的不成样子。我转过头，悠悠道：谢锦绣，我想家了，我也想春蝉，你放我走好不好？我真的太累了，累得我都有点想求饶。我费劲的伸出手抓谢锦绣的小指，求你了。谢锦绣如诗的结语颤了颤。好，我快死了。也许是下一瞬，也许是2个时辰后，终于不用再喝那些苦涩难咽的药了。我心满意足的躺在床榻上。我知道我阿父阿兄肯定会来接我，可身边好吵，谢锦绣一直在哭，哭得我心烦。我不耐烦的问谢锦绣：谢锦绣，你怎么不去陪苏英英？你不是最爱她吗？快走吧，别打扰我阿父阿兄接我。谢锦绣眼泪掉得更凶了，真的是太烦了，太烦了。好在我阿兄阿父没让我等太久，他们骑着高头大马来接我了，就像小时候约定的那样，等阿叔长大了，就带阿叔骑骏马。他们真的来接我了。我死后，谢锦绣将春蝉接进了宫，送我一程。春蝉还是那么小小一个，却是不爱哭了。她端端正正的跪在我的棺椁前，开始哼唱起我们幼时偷跑出府的小调。春光好，春日里有燕子和小鸟，鸟儿飞，飞过了桃花有喜报。乖乖在家的小囡不要怕，阿父阿兄明日就还朝。阿兄给小囡做花桥，阿父带小囡处处跑。小囡不要怕，阿父阿兄明日就还朝。小囡不要怕，阿父阿兄明日就还朝。一字一句唱得极尽温柔，像是在哄金黄的幼童入睡。谢锦绣赏了春蝉千金，要放她出宫，春蝉却拒了，非要为我守灵。谢锦绣合了合眼说也好，说来也真是可笑。我生前为贵妃，死后却封了后。谢锦绣扳指100年后与我何关？春蝉每日都要同我说话，有时候夜里也要跑到我棺椁旁睡觉。我死后2年，
春蝉沉默地靠在我棺椁前。小姐，你知道吗？当初的淑妃娘娘死了，苏茵茵疯了。皇上身边的双喜公公来找了我一趟，他问我，你会原谅皇上吗？他说皇上怕你还生他气，不愿意和他合棺。我说生着气呢。双喜公公又劝我说皇上可怜，他说当初淑妃娘娘给你的药里面使了诈，里面藏着毒，为的就是皇后之位。他又说后面你见老将军那回，是苏茵茵求了淑妃娘娘要了药，让皇上陪着过生辰。我想着苏茵茵还是个好人呢，可当初那个传话当我小宫娥却是苏茵茵那的人，他们怎么都这么坏。春蝉紧紧地靠着我，语尽悲伤。皇上也坏，他让你伤尽了心。我说你不愿，你会不会怪我？景熙23年，帝薨，于帝陵令置棺椁，伴于后棺旁。文帝少时惹后不悦，恐扰其亲，故伴在其侧，欲求其恕。